众朋友大家好，非常收看今本嘅福喜乐类嘅节目。因为了，哋全球疫情非常嘅严重，所以不论係讀國外，又係講讀台灣要當到嘅人，愛到屋下來上班。不過大家要發現，冇到屋下來上班嘅問題係乜嘅？個時間是久哦，是會起到繞骨痛、背痛痛，你係乜嘅原因？你做得容易來調整，容易做咧。你繞腸帶裏邊係類似台北國際電信精手解物理治療師林景剛，朋友，大家好，我是林正剛治療師，今天很高興能夠來到這邊，也歡迎我們的，我們說是物理治療師，對不對？好，所以我們會簡稱治療師或是老師，對不對？對，叫老師就可以了。對，你看，因為像是因為新冠疫情的關係，現在不管是在國外或者是台灣，其實很多的人他都必須要居家工作，對不對？即便疫情舒緩了，也是要保持一定的社交距離。沒錯。可大家會發現，就是這個疫情期間，其實很多人的生活方式都改變了。對，那每個人改變的這個條件跟範疇不一樣。我們就講講老師你好了，老師其實你是一個必須跟患者或者我們說病人也好，或者是就是要有我們有時候是比較近接觸的，會不會影響？你們是不是也居家？會不會影響你們整個看診的狀態？我們的形態會有一些的改變，因為我們的復健會比較需要對人比較近距離的接觸，所以相關的防護工作，我們就會是跟第一線的同仁一樣，就是全副武裝。所以你也要穿那樣，然後戴那樣，然後整個看起來整天都這樣子。對啊，我們也是面對病人就是戴 N95啊，是，因為是很近距離的接觸。好，那有一些像患者他們沒有辦法來，我們也是就是提供一些視訊，可以教他們怎麼做運動的方式。哦，真的嗎？對。哦，我就比如講，係講多波哈，然後視訊，我就會說，老師，我這個手臂或是怎麼樣，所以你可以提供一個在家裡可以簡單舒緩的方式。對，他先告訴我們，然後我們就想辦法，然後拍個影片，告訴他怎麼做。對。很辛苦哎，台卡熊可能他线上懂不哈，还要拍影片，很像上体育課那樣子，有沒有？真的是辛苦了，真的在第一線的工作人員真的非常的艱辛哈。不過大家因為全球疫情改講，我覺得大家還是共體時艱，我們用一個比較大家一起努力的心情來前進，對不對？所以今本嘅福喜樂類嘅節目係啦，你所有嘅鄉親朋友講，係講你的家人有居家工作，對不對？覺得好像這裡不舒服，那裡不舒服。其實不要說居家，平常我們就要注意。但是因為居家的時候特別明顯，對不對？姿勢不良，你想看看你在家有沒有發生這種事？這個應該也蠻常出現的。我覺得這個應該很會發生，然後有些小資族他可能在外面是租個小套房，也不一定有一個完整的書桌。對，這個可以嗎？這樣子很舒服啊，我覺得。一開始是很舒服啦，但是後來很久都會有一些腰酸背痛的情況。例如說像這樣子，我們一開始覺得這樣子很舒服，對啊。但是其實這樣子脊椎這樣子，它長時間都是彎的。那其實我們其實脊椎這樣子，其實就容易造成後面就是下背痛就出現，或是脊椎痛、肩頸痛就出現。是。好，那尤其像這個地方，它的是一般來講，我們的承重是骨盆。是。來做承重，對我們的這些身體的負擔是最輕的。但是我們現在是在腰椎承受我們全身的體重，它本身並不是這樣子的設計構造。我有發現一個問題，就是說一般人覺得你舒服的姿勢，事實上它不自覺的讓你某個地方其實特別沉重，可是你不知道。對，我有這種感覺。像這樣子就更容易產生傷害。對，是。好，天天來看，你給停一種，這個也很容易吧？這個我同事就會這樣，在家裡就要趴着啊，而且你看還翹腳，對不對？好，像我們這樣子的姿勢的話，就會發現到說，我們一開始覺得，我好像這樣子是可以做，但是其實沒有辦法撐很久。有兩個疼痛點會出現，一個在脖子的地方。OK， 脖子，對，講緊。另外一個是在下背的地方 ，OK， 就是背部的下方。對，這個都會比較容易產生痠痛啊，或是甚至會有一些麻痛的問題。
所以大家每周我们在抖波哈、抖冰冲、打安用走提上个这个，我觉得两岸没有讲一下，因为抖波哈有时候你没有书桌改细节，可能是一个小矮桌，小矮桌其实当然跟你的身体高度为more相容，所以动因为习惯容易呢，比如说像盘腿，因为像我在家里也会有盘腿的习惯，对，怎么办？盘腿的话，并不是说盘腿本身不好，而是盘腿本身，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大腿骨它比较外转出去，那有时候外转太久了，它就卡在那个位置上面，那就会出现我们像有一些我们现在常听到的甲髋关的疼痛啊，就会容易从这个地方出现，所以比较注意的是，我们盘腿不要盘太久。所以引过来讲走在盘腿，可是一团膝盖狗后，你就要换姿势，对不对？这个还是很重要。这个啦，席地而坐，这个也是我会犯的，因为好舒服哦。你看就这样坐着，然后脚又这样翘着，还用捆田哦，感觉上很棒啊，而且好像自己窝在一个小角落，蛮好的。但这个姿势也不行。这个姿势我们会注意到是长时间我们的脊椎，它也跟刚才一样，它会变成一个过度弯曲。那这个过度弯曲其实都会使我们后面的肌肉过度拉伸，或是神经过度拉伸。对，那造成着就是变成会有不舒服的麻痛出现。是，这个大家要注意哦。这个就没有什么，就是乱七八糟，就是请才凑，对不对？你看中间这一张，老师，你看中间这一张，这样可以吗？中间这一张，我建议不要长时间啦，因为你可以看到它这个脚这样子翘起来之后，整个骨盆啊，它是一高一低的。好，那这样子，而且脊椎身体也是有弯来弯去的。那很常出现就是一个是脊椎侧弯。很容易就会长时间就会有一些假的脊椎侧弯出现。另外一个是站起来可能也会有假性的一个长短腿的出现。因为我们骨盆已经不正了。是，所以你可能我们抬杠解析不要小看这些姿势，大家觉得我这样子没有关系，可是黑讲冲膝盖累积可能就真的要去找林老师做复健了。对，因为他有可能像骨盆的高低，对，就像刚刚老师说的。那我想问一下，因为连他抖波哈手慢，动你模法图嘛，可能把因为姿势好不利用改轻轻。黑讲我在家里，或是我在床上，我放一个小桌子，有没有？哇，很棒，有没有？爱用走灯吗？可以吗？小桌子是 OK 的，没有问题。像我们现场，我们就准备一个桌子，对，可以帮助我们办公，然后姿势位置会是比较好的。好，那我们可以重点会放在说，我们先把自己的姿势做好。所以我会注意我的头一定会在我的骨盆的正上方。头在骨盆正上方，其实就是直线啦。对，就在直线。对，这样其实对我们身体来讲是比较轻松的。会吗？我觉得腰很酸呢。这要正确啊。好，然后我们如果可以背后有支撑的话，尽量就是有支撑，对，会让我们比较轻松。因为我们有时候视讯工作会是比较长时间。对，现在因为居家都要视讯工作。那如果我们要打电脑的话，对，桌子尽量就是看可以调整。好，那我们的手是可以放平在桌子上面的。这个我要特别强调，因为黑公你的桌子好谁改时间，你要用打田哦，也是间，大家又发现吗？你爱用打田哦，事实上你的小前，就是你的手臂的前臂其实是镂空的。对，这样子好像没什么不可以，可是事实上是不好的。会长时间之后，我们的这边的像背的肌肉，它就会有一点点紧绷，是因为它要支撑我们手的重量。这里支撑手的重量。对，好，一只手大概1/8到1/6的体重。我觉得真的会，因为我这样打一打之后，我就要这样，我就发现我要做一些伸展。对，所以要总得需要这样子，我们可能需要说，我们会多做一些伸展，让肌肉比较放松。不然我们如果可以一开始就让我们的手比较好的支撑。它的动作就会让我们的这个地方不会一直要支撑上半身的体重。没错。好，你看我们现在用电脑，其实所以老师要帮我们拿书，是要示范说高度的问题，对不对？对，因为有时候我们桌子可能还不够高。对。好，那我们可能就是需要可能用一些书比较厚一点点，好来帮我们的整个高度。好，让我们在做一些视讯会议呀，是可以让我们的
整个姿势还是保持在比较好的姿势，好，那就可以这样子，比较不会有那个居家工作，然后一整天就整个上背疼痛的问题。对，我们有发现这个电脑的高度的确跟你的视线不会有太大的落差，要不然黑讲你摸爱用走，所以台下发现我们会一直这样看，有没有？我们会想要迁就电脑，所以爱对我用音。紧款，越来越前面，越前面。事实上，这整个连肩颈这边的负担都是非常大的。对，因为我们一直往前，就把我们后面肌肉一直在拉长，越拉长的肌肉会越容易感觉到酸痛。是哈，所以我们这个是不是听说有个小诀窍？如果我们把这个萤幕稍微开一点，角度稍微开一点。没错，我们的这个萤幕其实它本来设计就是可以开合的，所以我们可以先把我们的姿势顾好，再去调整我们的萤幕，好，这样子我们在工作起来就比较不容易长时间造成腰酸背痛。然后我看到老师旁边有放一个手机，对吗？对，像我们手机在使用的时候啊，我们还是保持一个良好习惯啦，我们的头已经摆在正的位置，手机可以拿在我们的视线正前方。那因为我们在过往的研究有发现到，我们长时间拿手机都是低头族，一定的啊，我们都这样子滑手机。好，那他们研究有发现到说，我们越低头，对于我们的颈椎，它的压力是越大的。我们在这个地方，如果讲说是1倍的话，我们往下到这个地方会增加到3到6倍。都有可能好，那很多的脊椎的疾病就会从这个地方开始。所以，那所有嘅乡亲朋友讲，係講你想挖手機嘅時間，你做咁愛用挖。係講有時候像坐公車一定是這樣子。那我覺得現在要練習這樣滑手機，因為其實大家不要小看這個，等到你累積久了，造成的問題會超過你的想象。而且剛才線上講到咧。上背到6倍的壓力，容易給僵硬頸椎這個地方，而且事實上我覺得也會造成很不好，像是駝背或是怎麼樣的相關的問題，這樣子。其實還有動到嘅問題，就在你強調一啲嘅線上，大家先聊下，念下差，你等下這樣就嚟講。到翻伊就得绕墙道來一次台北聯線國際診所嘅物理治療師林景貢先生來到節目地錄到大家來分享。我們上段節目講到哇，那個電腦的一個位置啦、姿勢，然後講到一啲講用滑鼠，對大家有發現嗎？有時候滑鼠用久了，我會發現手腕會痠痛。像我最近就深受這個手腕的這個酸痛之苦，對，所以事實上這是會發生的，對不對？有可能會發生，因為我們長時間手都是在這個姿勢，好，那肌肉有些是緊繃的，好，那或者是我們在這個緊繃的肌肉，它沒有得到舒緩，我們又去拿重物，有可能造成第2次的受傷。對，好，所以大家會問講，醫師啊，我這到底是肌肉的問題，還是我骨頭的問題，對不對？我要如何來分辨？好，這邊教各位觀眾我們一個在家裡簡單的方法，就是我們先動動看我們的肢體，主動做動作的時候就已經會疼痛，然後我們再用手去帶着它，放輕鬆的狀況下，被動的做動作的時候也會痛，那就可能是比較偏向的是它沒有辦法區分是肌肉還是骨骼。可是我如果單做肌肉這個主動動作，它就已經很痛了。但是我做被動不會痛，那就比較偏向肌肉的問題。那我們還可以再做另外一個加強版的測試，是我如果這個肌肉會痛，剛才做動作會痛，我如果壓住它，它會需要有點大力一點點，有點像我們去菜市場去壓那個肉和魚的那種壓的那種感覺的力道，壓下去大概我們會撐大概30秒到90秒。我們壓完之後發覺，我們再動一動是比較舒服的，那就偏向的是肌肉的問題的影響比較大。那如果說像我這隻手是這裡痛，我是要壓這裡嗎？我們會這個地方它比較偏向，我摸下去好像沒有什麼肉，我們就會壓到比較上面有肉的地方。對。
好，那但这个地方的疼痛有可能是因为我们都是身体肌肉和肌腱都是连在一起的，有可能是这个地方的疼痛是上面所引起的，所以我们可以先试试看上面的肌肉做测试。所以俩谁让你敢用亲朋友讲，就说你到底是肌肉的问题吗？对不对？你不太能分辨是种性状况，你自己动一动感受一下，用手去动一动感受一下，这样子就可以区分到底是肌肉还是骨头的问题，懂吗？是。那如果今天以手腕来说，现在大家都很习惯用滑鼠、用电脑，还有是用手机手机感问题，我们有没有？我们是不是可以用什么样的舒缓运动来解决？你这里有可能会酸痛的问题，对不对？对，那我们一般来讲，这边会有问题，通常2个问题，一个是这个肌肉太过紧绷，对，那我们就可以做反向的，例如说我是内侧比较紧绷，我就把手往外侧去做一个延伸，好，大概是30秒，拉到紧就好，不要拉到痛。哦，好，对，这很重要。黑子喉嘞，总会痛哦。对，好，这是伸展的方式。哦，当然反方向的话就是换另外一边这样子做伸展。好，30秒。对，好。那我们还有另外一个问题，除了紧绷以外，就是力量太弱了。所以我们力量可以用家里我们保特瓶装满水。好，那我们就这样子拿着哈，大概是一点点的角度上下的动，它其实就会练到我们的手的肌力。好，我们就可以让我们的肌力练得比较好一点，它就可以保护我们的手腕，比较不容易疼痛。好，所以其实只是一个小动作，对不对？对。可是那台家的讲，伤心系讲，只是无法度以轻性上改时间，物理治疗其实也是需要毅力跟耐力、耐心的，对不对？而且刚性上真的是需要耐心。台家不启动啊，这还好嘛，没有怎么样，可是它的效果是很大的，但是它是一个，它不是立即的。你可以冲击跟你都给走好了，对不对哈？物理治疗会遇到这样的一个需求，什么？我觉得这个好棒哦哈。所以其实抖波悍马走得走，对不对？对。好，这是手腕的部分。有时候我觉得我全身好想要舒展哦，也是有躺着的方式，对不对？像这个就是一个性上狗麻花卷，黑猫。对，这是我们很喜欢教大家的麻花卷的伸展。那我就是上半身平躺在地上，上半身平躺，对，然后我的下半身它有点勾二郎腿，把脚勾起来，好，我上面的脚带着整个身体往另外一侧翻转过去，它就可以把我整个下背到我的臀部，整个下半身做一个大幅度的伸展。千万不要小看这个姿势，事实上他整个人其实是会被拉的，对不对？对，这是很舒服的。我们很多下背痛的病人，我们都会教他这一招，真的，他们的效果就会说，我做2-3次，一天之后，他的感觉就慢慢的变得比较舒缓。所以性上拱的下背是像腰部这里。对不对？哈，因为我们中间脊椎嘛，然后腰部，所以腰部上面一点点也是属于下背的范畴。对，没错。OK， 所以用亲朋友係講，你要起到繞骨痛，然後係講你嘅背囊、下背囊改變，係講會起到酸痛。先生講其實做啲動作下起看啊，做安樣解。姿勢哦，莫小拳擊哦，哈，莫可以走起來，其實舒緩的效果是有的。好，這是在不哈用係講，我們說以躺姿來說，是事實上站姿也是有的，對不對？對，像例如像是弓箭步。对，跟大家介绍一个弓箭步的姿势。好，那我们很多的下背不舒服的人啊，好，或是我们有一些全身的不舒服，我们都因为侧边的肌肉好是比较紧的，那我们就可以站弓箭步。例如说，我们这边右边要去做伸展，那我就把右脚放在后面，而且看一下脚哦，是必须一直线，对不对？哦。对，然后我们就把我们的右手往天花板伸，然后往左边延伸过去。对，好，那我们就会发现到我们整个右边它变成一个很长的一个弓，把它拉开来的感觉。我懂，整个右边其实你看款性上，整个右边是整个那边是整条线是被拉直的。对，这样就可以把我们侧边给拉开来。那另外一边就一样的概念。对，没错。哦，其实这个我在家里有偷偷做过，我发现做的会流汗。对，因为它其实很舒服的伸展，可是也是会累的，对不对？对。好，而且有一个我觉得这个很好奇，听说翘二郎腿也是一种伸展，是吗？对，我们其实做很多的活动都是可以的，我们身体允许我们做很多活动。例如说，我们叫翘二郎腿，可以伸展到我们的臀部的后面的肌肉和神经，我们就把它翘起来。
放在膝盖上，然后我们把上半身往前压，就会拉展到我们臀部后面的肌肉。好，我觉得这个看起来很轻松，可是也要到抬架拱，不是像骂狼叔，不是像马铃薯一样，整个是倒在这个沙发，然后真的在那边好像吃洋芋片翘二郎腿，不是抬架有可能医师其实是做得很正，心脏也臭斗动长。我看老师也是维持背脊很直，对，就是你的背弄过它得动起来，所以你长走得翘，按用二郎腿，而且不带起来按用而且你是真的往下弯，往前压，让后面整个那个线是有拉到的，按用感高。对不对哈？我觉得这个很棒，是不是右边做要换左边？对，左右边都要换，然后我们一样往前压哈。是。那观众朋友一样也是注意，这是伸展的系列，所以也是一样是做30秒。所以是放上去压，然后维持30秒，对不对？然后左右交换，对不对？对，没错。这个就可以真的是很简单的伸展。对，没错。大家有发现冇？到节目一开始到大家讲，你打田的时候又动到不良改姿势。如果线上大家讲呢，你在家里躺着，麻花卷，黑蒙意思弓箭步。黑蒙意思，你讲翘二郎腿，用改缝隙就可以做一些伸展。可是我要举手发问，因为动作改用轻朋友可能会觉得说，其实不是每个人的肌力都这么好。像该改弓箭步其实是很费肌力的。那我如果真的肌力不好，我又经过这个主动被动的这个测试，我发现我都做不到，而且是肌肉疼痛。但我发现肌肉疼痛，但我做不到那样的肌力，我是不是可以用热敷？热敷是 OK 的，我们在复健的时候常常会使用热敷，它有几个好的效益是增加血液循环，好，所以这边的疼痛可以快速的被代谢掉，而且带来新鲜的营养来这边恢复我们的受伤的组织。另外一个部分是，那手腕刚刚的热敷也可以吗？当然可以啊，另外一个部分是我们的热敷呢，它本身会让我们这个地方的疼痛感，它比较不会让我们那么受到刺激的感觉，所以你会觉得这边会比较舒服。这样子舒服之后，我们就可以再来做我们刚才讲的这些的运动。不过讲来讲也让抬架讲哈，你不要想说热敷好简单，我就热敷就好了。刚才那个盘腿、麻花卷、弓箭步我都不做了，不是这个意思，是指说就怎么说？就是说你走在热敷，我们还是要训练几个肌力要做那种伸展运动是更好的。还有另外一个我要问医师，因为我们刚刚说看手机要这样看嘛，对不对？对，我还是会忍不住这样看的，所以我们是不是也要做一点这种伸展呢？对不对？是不是？对，脖子的部分呢，我们的伸展，例如说，很多人都会在这个地方上背部有点疼痛或酸痛。就我本人。好，那我要教那个主持人，就是说我想要伸展我的右边，我就把我的右手抓住我的椅子。或者是放旁边吗？还是都可以？一定要抓住，它的效果才会好。好，然后左手呢放在我右边的太阳穴上面。太阳穴哦，抬杠给的太阳穴哦。对，然后顺着我的手，直接把我的头带过去，就会感觉到，我的上背的肌肉已经有被拉到了。好像这里有拉到的感觉，这样对吗？对，没错，就是这个感觉。对，好，那一样也要维持30秒来达到我们有好的放松效果。老师是不是有时候做瑜伽也会做这样的伸展姿势？瑜伽有很多都是伸展的姿势，就是舒缓。对哦，可不用气呢？我觉得好舒坦哦，我觉得我应该要继续来做另外一边。对，我觉得左右边都要做。而且看电视，我得说听电视或是在家里，其实看电视的时候你就可以开始这样。这个舒缓真的很棒哎，我觉得我们应该要来一起做舒缓动作。接下来这个很棒。其实抬杠不会翻眼功，其实这都是一些小动作，是。然后大家做的时候其实很懒散，可是真的不要小看，因为事实上，从性上在诊间或是遇到很多来复健改 pain you 也会有，例如说他因为久坐很久，竟然脚麻，会不会有这样的事情？像我之前有遇到一个病人，他就是一个电脑工程师，他就是整天坐在电脑前面，然后是写程式的人。好，那他的问题就会变成是说，他并没有注意到他的工作时候的姿势，所以他有时候他工作到最后，就像我们刚才一开始这样子的姿势，整个驼背啊，然后脖子一直往前，像乌龟一样啊，这样子的姿势，结果他就真的坐太久，他就脚麻掉了。所以就要去找林老师做复健，对不对？对，这也是自己不自觉的。
对，就不自觉，它其实我们这样子的姿势，它就让我们的神经受到了一些压迫，就产生一些麻痛的感觉。那我们就是带他回来去练习，说，我怎么样去平常注意我的姿势，回到一个好的动作，然后也把肌力练起来，是，他就可以慢慢的他的这些麻痛就开始消失了。对，你看啊，后上你每个月按用个问题哈，所以还有嘛个问题，大家先聊下，你等下再再讲。基本上讲到林景公线上那个节目地图，然后大家都讲哈，绝对莫小看我们在家里这些不良的姿势，对不对？有可能带来系冲起个、累积个影响、腰酸背痛嘅问题。哦，讲到两篇，你大家是问讲，改下你改线上有讲到一个年轻的工程师，其实久坐了，年轻工程师年轻的，可是才发现竟然脚麻了，这其实就是小问题，但是变大问题，没错，是没有动作感应改，因为不用改姿势改问题，你可能一开始是轻症，可是后来变得很严重，会有类似像女生啊，我们常常讲到骨盆，什么骨盆前倾的这些问题，对不对？对，像这种骨盆前倾的时候啊，它其实我们的骨盆往前，它会变得是，我的腰它变得是更往前凸的。当就看到说有些人会就变成大肚子，或是啤酒肚就跑出来。好，然后或是这样子的情况下，也会发现到我们的下背是好，还有我们的髋的前侧是肌肉是比较紧绷的。好，那这都会造成说，它会让我们更严重的，例如说像是椎间盘的突出就会跑出来。OK， 如果说真的是从变成椎间盘突出，那就是真的很辛苦了。对，会有疼痛啊，对不对的问题。是，这就是由轻变严重的问题。对，没错。那台大什么讲？什么叫做由轻变严重？意思是黑讲，其实只是一些坐姿，可是你没有调整，它到最后可能会衍生成性上拱也变到比如说那个什么骨盆前倾，咋个好央从就会变到椎间盘突出安感问题，什么哈？还有一个梯想台大的问题是，台大又发现一件事情嘛，其实你讲到该被打田楼啦、捆树啦，事实上就会骑奥多拜，死叉儿，这个也是会造成问题。对不对？那 Yuki 还讲你是我们说的是计程车司机，因为你的工作就是有很长时间会在车子里面开车，这个姿势我们是不是也要特别注意，对不对？对，像我们一般开车的时候，可能要分开来。骑摩托车和那个开车的姿势是不一样的。骑摩托车它的姿势其实跟我们一般坐姿是一样，就是让我们的头还是维持在骨盆的正上方。好，这样子其实会是比较让我们的整个背是比较放松的。可是我觉得我如果这样做，我没有很放松，我觉得整个人像军人会不会？我这样的想法是对的吗？我觉得我好像军人要做得很正。好，那是因为我们没有把我们的肌肉直接是绷在最高的这个地方，是，所以会觉得好像我撑不久。是，好，对，其实我们的姿势的维持，它并不会用到力量很多，所以有时候我们都是有点矫枉过正，用了太多的力量。OK， 所以骑车就是要像刚刚信上讲的，对，一直线。对，那开车的部分，因为我们的座椅它是有往后一点点10度的角度的，所以其实我们只要全部靠在我们的椅背上，姿势是不会有太大的问题。OK， 比较大的问题是头会可能会有些人宝宝比较前面，变成像一只乌龟的这样子在开车，会有像乌龟颈的那种的问题。你也意思讲那时差，因为它有可能会比较警觉，对，乌龟颈。对，那可能就是说，座椅的位置是不是离我们方向盘太远了 ？OK， 对，我们就先调整距离方向盘的位置，把我们的距离放在我们手肘微弯大概90度的地方，可以摸到方向盘的位置。好，但是我的身体头是可以轻轻靠在靠枕上面。其实这样的坐的开车位置就非常好。然后也不会造成太多的伤害，对不对？没错。那该台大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呢？因为当线上要拱给时间，我就会试图想要调整我的坐姿，然后我就会觉得我好像不是很舒适，因为我就会觉得我好像我这个腰好像特别需要用力。那事实上是不是有可能是我的力量用错了？如果讲到你意思是黑讲，其实肌群的训练
像我们常常讲核心肌群或者是肌力该训练，还动重绕该冲毛。对，我们在一般来讲，我们在控制姿势来讲，它的力量是比较小的。所以它的力量可以，我们假想一下，大家可以都很想当 model， 我们可以想象自己就像 model 一样，我们会把我们的身体像有一条线，像 model 一样这样子整个吊起来。好，当我们这样吊起来的时候，其实我们整个身体就在一个很好的维持姿势的位置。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model 他们在走路的时候感觉很有气势，其实对他们来讲，这样子的姿势不但它看起来好看。对我们的整个腰椎还有那个整个背部的张力来讲，它也是一个相对舒服的位置。会有很多的模特儿跟 model 去诊间问诊嘛，因为姿势不良，应该是相对比较少，对不对？比较少，对对对。你看，所以其实姿势的这种平常的调整就非常的重要，对不对？好，其实你在讲到的是，你该你讲不良姿势做调整的问题，其實要其動從來嘅問題，特別到聽眾朋友來講，就是搬東西。大家要發現冇，後生你冇那種感覺，不過係講你要好多水咧，大家會講，哎呀，我繞過上頭，我說為什麼你的繞過上頭？其實會講，我昨天大掃除就會繞過上頭，不是說真的怎麼樣，那一定就是你沒有去思考或是怎麼樣運用你的肌肉，用了不對的姿勢。對，一種是姿勢不對，另外一個就是本身力量也不夠。OK， 力量也不夠。那當然太重的東西是搬不動，可是我覺得姿勢很重要，因為這邊就有一個蠻重的這個箱子，對不對？大家注意哦，搬東西不是就很隨意的就搬了。对，我这边跟各位观众朋友示范一下，我们搬箱子哈。我们搬箱子尽量把重物靠近我们的身体，那我们不是弯腰下去搬，而是我们要直接蹲下来，尽可能的把它蹲下。对，老师是先蹲下，蹲下之后2只手先撑住你要搬的东西。对，那可以的话，我们就尽量把它靠近我们的身体，先搬到这里。对。OK， 等它靠近我们身体之后，我们重心它就在我们的身体上。是，那我们再用我们这个下肢的力量把它整个拉起来。哦，这样子的话就比较不会伤害到我们你讲腰部，对不对？因为我常常听到他们会说绕过上头，就是闪到腰这样子。对，其实我们的下肢的力量比我们腰部的力量强很多，就是腿。对，所以我们应该要用下肢。对，我们要用比较有力量的肌肉来去做事情。是，所以放下来也要这样。对，放下来我们也是一样，我们要拿起来，我们就怎么样放回去。哦，所以我们刚开始教大家搬起来，没有想到放下，所以放下来其实刚才的放下来是要先蹲下。对，我们也是先蹲下。对，你不要就自己这样，对不对哈？按样还走不得哈，所以其实俩谁搬东西，这也是一个，其实这个常常提醒大家耶。可是如果大家只是搬东西，该时间是不会记得，对不对？好，大家讲到聊天，大家是不会想到，就像我，因为我最近就是我有发现我的手腕这里就会有一些。像现在就没事，可是这样就会疼痛。我心里就在想说，我还有不性上款，我就觉得我要去看医师这样子。可是我不知道要挂哪一科如果说已经很确定说，我在这个地方好的疼痛，好是肌肉的问题呀，我们就可以去挂复健科。OK， 那如果说我不太确定，那可能有一些人他可能是可能有怀疑有骨折啊，我们就可以去看骨科。那如果您是有一些要去做，我本来就有在做一些休闲运动，或是打高尔夫球的，我们也可以挂现在医院都有的一个运动医学科。所以现在可以挂运动医学科，就是取决于你的需求，对不对？那如果都不知道我现在的问题，看哪个医师比较好，其实我们都会推荐说，你可以先看家医科，家医科医师会帮你做很好的转介。OK， 所以像现在像这种手腕，如果发现只是像肌腱发炎这样的问题，我们也是可以做用复健的方式。是对，因为恭喜财富一半改，你抖不哈改，你就会觉得第一个我直觉想到的就是先去买贴布，这很直觉嘛。没错，这里有点酸，然后就先去隔壁药局买个贴布。对，然后第二个就是可能在想说，一般我们比较刻板的思想过去就会觉得说，我们要先去买个
比如说是不是要吃什么消炎的药？其实现在都并没有非常鼓励这样做，对不对？现在因为我们的研究越来越发现到说，吃了很多的消炎药，反而让我们的修复的进程一直卡在发炎期的地方，没有办法往后走。我们一般的组织修复，它分为发炎期，然后它会进到我们的组织增生期，最后是重塑期。可是发炎反应没有完成的话，它不会往后面做。继续的后面的进程，所以吃了太多消炎药，结果发炎期一直走不完，所以疼痛就一直存在。那像贴布呢？贴布的话，我们以前超流行贴布的，现在还是可以用，就是非常疼痛情况下，我们还是会建议大家可以使用。但是如果你没有那么疼痛，我们就会建议大家多用热敷，因为热敷它可以帮助我们从发炎期到后面的组织增生。它是可以往后面走的。是，医师像这样子的一个手腕发炎，或是这种感觉推测，他如果没有好好的去做像热敷，或是你刚刚说的复健，它是可以持续蛮久的，对不对？它有可能会一直反复发炎。哦，这样是不是？好，希望你今日改节目，其实都我下改不良改姿势，都改下身上不宜移谱哈，就得来调整你改身体改舒展，然后不宜变得好轻松，系非常重要的切对么？看过，哎呀，那又没有什么，那其实好重要。最尾哈，我们要让大家来分享我们的这个风日强下来。好，我们跟大家来讲一下，其实这个台尬都低了，因为现在大家都觉得酒精很重要，对不对？如果真的我们要用75%的酒精才能比较有效的消毒，对不对？没错，因为75%的酒精，它才有达到那个我们的蛋白质的变性，能够有效的去让我们的这些病毒啊或者细菌啊，能够有效的抑制它的作用。对，强带总得，强够没总得，还有我们不能直接喷到我们的嘴、口罩上面。口罩的它的构造上面，它有特殊的薄膜，酒精一喷上去就会破坏了，就变成说，我们原本希望戴口罩来防护我们的这些病毒就没有效果了。是，所以台尬梦用金喷总得咯，还讲越喷到你的这个一些布面窝卫生纸擦拭是可以的。不过最后听就是5秒改时间哈。今天非常感谢欣赏那档节目地，读了台尬的分享，希望你改谢谢小老师哈，希望你改用心改朋友今日一些生活动态，天天下来你来看你改法律谁第些哦。中戲福喜女界所有嘅朋友會記得去到福喜女界面書傾站，還有聽嘅你客家電視嘅 YouTube 片頭，讓你嘅影片呢分享出去哦，感謝大家。